今天来开箱煎蛋型果冻，别错过哦，好玩又好吃，又可以让小小孩学习煎蛋。打开后，里面有平底锅、跳跳糖以及煎蛋，然后跳跳糖先放入平底锅，放入跳跳糖后，再摇晃平底锅。最重要的，打开煎蛋，把蛋打入平底锅。正面煎至恰恰后翻面，持续来回正反两面煎。里面有附小只的刀，可以进行切蛋。